哎，大家好，大家好。对啊，昨天我讲这个人类如何永远避免战争。对啊，其实我昨天是想讲这个集体的。对啊，就是集体是如何产生的。对啊，然后集体它什么时候它会是吧？这种剥削性的集体，如果什么时候会没有这个剥削性了？对啊，是想讲那个的。对啊。然后主要是想讲这个就是普世平权时代这个集体与这个现在的这种集体的区别。对呀。然后我就因为普世平权时代，我觉得这个战争也会人类也会没有这个战争啊，是不是？所以我以那个来切入的。我还是讲一下我的这个关于集体的观点吧。在这个我觉得这个普世平权的时代，是吧？现在我们这种集体，是吧？人组成集体，是吧？它其实都是为了这个利益，好吧？其实都是这种叫啥剥削性的集体。对啊，就是为了收益最大化，是吧？或者这个受损最小化存在的。对啊。当这个个体与集体，是吧？它这个差距无限接近零时，是吧？它这个集体它就会没有收益，没有收益，这种剥削性的集体它就会不存在了。对呀。是吧？它这个不存在了，也是会没有战争啊，是吧？然后我想讲的这个普世平权时代最准确的定义就是每个个体其实是每个个体对这个工具的这种普世平权。对啊，是吧？当每个个体普世平权之后，其实个体对集体它也是差不多，就是相当于是平等的吧。对啊，在这个工具方面。对啊。怎么说呢？好吧，就是打个比方，好吧，就是如果真的那种时代到来了，是吧？然后这个非主权的货币，是吧？在个体与集体在这方面它是平等的，是不是？然后在这个思想控制工具方面，是吧？它这个是吧？你个体也能做自媒体，是吧？你这个政府，是吧？这个集体也能做媒体，是不是？基本上也是平等的，是吧？然后在这个肉体控制，是吧？枪。对呀。为什么一定要是这个枪呢？对啊，因为是吧？为什么一定要是枪呢？就是因为枪它会拉小个体与集体的这种差距啊，是不是？比如说赤手空拳，是吧？一群人去抢一个人，那肯定就抢了，是不是？如果是冷兵器时代，是吧？一群人拿着刀去抢一个人，那搞不好还要稍微行动之前还要组织策划一下，是吧？来个这种啥不备，是不是？就是但是当有枪了之后，是吧？一群人再去抢一个人，他这种武力上的对抗其实差距就没这么大，甚至没差距了，是吧？要是你没抢成功，是吧？人家拿把枪回来把你一锅端了也不一定，是不是？对呀。你去抢扑个空，是吧？他一看，哎，你要抢我，是吧？那我只能，是吧？那就拿把枪来一锅端了，是不是？对呀。就这个道理嘛，是不是？所以说，当这个怎么说呢？就是剥削性的集体，是吧？它对个体它没有这个优势之后，它这个集体它这种剥削性的集体它就不会存在了，是吧？当剥削性的集体不存在的时候，那基本上是吧？战争一是也 OK， 是吧？如果就是个体与个体它这个工具平权之后，是吧？这个矛盾其实也没这么大了，真的是它会在矛盾，就是它矛盾会化解吧，是吧？有这种形式反正就是遇到问题，是吧？就讲个道理，好好谈了，一句话就这个，是吧？以前是吧？谁有优势就是吧？把你是吧？但这个工具差不多了，是吧？那就是吧？这个社会的这个是吧？工具平权，这个社会才会这个社会体系才会平等，是吧？是不是？这个矛盾在这个体系里面，基本上它不会再无限的扩大了，是吧？现在我们生活这个世界，是吧？它这个工具的导致不平等，所以说就导致了这个社会的体系的不平等，是吧？社会体系不平等，它这个矛盾自然会加大，是不是？然后转移矛盾啥矛盾啊？是不是？
说战争就这样来的，是吧？但是这个工具平权它不恰恰是战争，以后还会有很多这种，是吧？大家可以去自由的发挥，好吧？如果真的那种时代到来之后，我们人类它会发生什么样的改变，是不是？对呀，关于这个集体，我觉得一方面改变就是这种剥夺性的集体，就是剥削性的集体，它会不存在的，是吧？像政府其实都是剥削性，像我们现在这个世界上的政府，其实都是剥削性的这种集体，对呀，美国也是，是吧？美国它这个，是吧？它这个，它为什么要去政党为什么要去争这个执政权啊，是吧？它就是去争这个铸币权啊，是吧？在美国，它主要是争这个美元啊，是吧？然后是吧，拿到这个政府的权利，是吧？它就可以控制说美联储不是独立的，好吧？对呀，然后它就可以是吧？这种财团或者怎么样啊，啥吧，是吧？它就反正主权货币就是离这个中心近的，好吧？离这个源泉近的，它就得利嘛，是吧？就这样，是不是？然后，当这个平权时代了，这个剥削性的集体不存在了，但是我们还是会有集体，好吧？有这个政府，那种政府它是啥？那种政府它才是真正的这种高效的这种这种怎么说呢？就是服务型的政府了，对啊，它不是自上而下的这种管理型的政府，而是我们就是每个个体它的这种意志的表现了，对啊，它属于服务性的，是吧？有需求啥的，而且它对什么这种社会的这种这种资源的，是吧？或这种社会的这种税收的分配啊、福利的分配啊，它肯定它也会更高效。它管理型的政府，它分配它不会高效的，对呀，而且它也是会存在这种不公平的，对呀，是不是？以前我也讲过，是不是？对呀，讲过。而且就是这种平等的体系下，每个人其实都是参与者，也是监督者，对呀。而且他也不会有这种暴政，对呀，也不会有这种什么所谓的这种就是大多数的暴政，对呀，因为在枪的这方面，懂吧？因为这个工具就把这种怎么说呢，就是个体与集体拉小了，懂吗？就是大多数的暴政也会慢慢不存在的，所以说，好吧，反正就讲到这了。但是我主要是想讲这个问题，好吧？听懂了肯定就听懂了，好吧？是吧？就是一个平等的社会体系嘛，每个人都是参与者嘛，是吧？监督者、啥者嘛，是不是？然后举报者嘛，是不是？要是你破坏了平等，其实你就是切身破坏了我的利益啊，是吧？那我肯定不爽啊，是不是？对啊，我相信这个社会是平等的，是不是？对呀，这个体系这套理论是平等的，是不是？是吧？然后是不是？好吧。反正大家自己去想象这个，然后最主要的是如何实现，是不是？最主要的是如何实现，是吧？你讲的这种是挺 OK 的，是吧？哎，是挺美好的，是乌托邦式的，是吧？那怎么实现呢？是不是？对呀，首先是吧，肯定要，怎么说呢？首先肯定是工具要先出现啊，但是现在已经出现了吧？是不是？但是现在这个时代已经出现了，但是应用普及还没到，所以说，它是会怎么样去普及的，就是这个是重点了，是不是？对呀，然后我就简单的说一下，我现在暂时也还没，怎么说呢，也没，因为我也没花多少时间去推导，说实在的，我还没不确定我能推导出来，但是我觉得还是能实现，对呀。我就暂时把这几个，因为现在确实它有个不确定因素，好吧，因为我还没去推，因为现在每个国家它现在是个核武的世界了，对啊，应该对，现在它是核武的世界了，如果没有核武的话，也许是很容易推出来的，但是现在它确实有这个核武的世界了，它难度会加大一点了，它属于热兵器，而且有这个核武，所以说它。也许难度会大一点，应该还是能推出来，好吧？我慢慢推一下，对，是吧？工具的这种发展嘛，与生产力嘛，与这个工具的普及过程嘛，它基本上是个什么样的过程呢？是吧？它基本上就是优势阶级是吧？掌握的
掌握了这个支配性工具是吧？他就限制这个劣势阶级的这个支配性工具，对啊，去接触工具，但是它也有个矛盾啊，是不是？我想这个收益最大化，我就要应用工具啊，我要这个劣势阶级用这个工具来给我生产啊，是不是？然后我才能是吧？或者我去扩张是吧？去侵略是吧？我去获得更大的利益，我就需要把这个是吧？把这个工具给这个劣势阶级来为我服务啊，是不是？怎么说呢？对啊，打个简单的比方是吧？元朝是吧？元朝他统治者是吧？他灭了宋之后是吧？他统治这种汉人是吧？他又想限制你的这个工具，但是他又想你种地呀，是不是？种地粮食上，然后他去往西边扩张啊，是吧？征服全世界吧，是不是？对呀，或者他直接把你抓过来当这种炮灰呀，顶上去啊，是不是？对呀，这个时候他就会让你去接触，本来他是限制你拥有菜刀嘛，是吧？但是你要去下地，你要有锄头啊，是吧？是吧？你要去打仗，你肯定要给你发兵器啊，是不是？所以说，他就会接触到这个工具嘛，是不是？是吧？他就会接触到这个工具啊。所以说，统治者他这矛盾，按我们现在的眼光来看，是吧？怎么说呢？就是比如说这个互联网是吧？他政府是吧？他既想对你思想控制是吧？他又想这个互联网来给是吧？来在全球做生意赚钱，是不是？给他统治阶级是吧？给他赚外汇，是不是？对呀，它也是一种矛盾在里面是吧？还有这个什么区块链是吧？其实它也是啊，是不是？对，还有反正就是这么一个道理，好吧？这是啊工具的一种普及的形式，好吧？对呀，是吧？然后再讲这个优势阶级对工具的垄断程度高低与国家竞争力、抵抗力的关系是吧？我觉得这个优势阶级对工具越垄断，它这个国家的竞争力会越低，就是对外族的入侵也会越低，然后它基本上也没啥扩张的能力，是不是？其实反正读历史的基本上都大概 OK 对吧？但是很少有人会往那方面去看。其实我们可以看每个朝代的发展，好吧？对啊，不管是元朝是吧，元明清是吧，他们的社会怎么说呢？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你看那个清朝为什么会灭亡是吧？然后为什么日本清朝为什么它沦为了这个殖民地是吧？然后半殖民地是吧？然后为什么日本它没有啊？是不是？其实就是这种越集权的国家，其实越脆弱，对啊，其实中央集权的国家，它其实越脆弱的。为什么？因为它工具，它集权嘛，它必须要控制是吧？地方的势力是吧？要控制，基本上就是要控制它控制工具的程度，它越垄断，对啊，不管是财呀是吧？然后这种思想控制工具啊是吧？或者这个兵器啊，它越垄断的话，其实它到朝代的，它到这个怎么说呢？这个朝代的后期啊，不管是哪个朝代是吧？它这种什么土地啊，各方面财阀，它都会，特别是这种中央集权的，它都会往少部分人那里集中。对呀，当你越集中的时候，它这个国家啊啥啊，其实没有向心力，其实它就一触即倒。对啊，其实历史就是这样的。对，你看那个但是怎么说呢？当这个朝代嘛出现危机之后嘛，它又会这个工具也会往外面扩散啊，它又会去怎么说就把工具搞出去是吧？但是很多时候都是积重难返了，对呀、清朝是吧？那个太平天国运动是不是？对呀、太平天国你看，其实它都是一些什么是吧？都是一些是吧？拿叉拿啥的是吧？其实真的跟正规军完全搞不过，但是到王朝后期的时候，正规军都
搞不过那个太平天国，是不是？那他只能放权啊，是吧？让那种湘军啊啥啊，是吧？去自己募兵啊，是吧？自己打造兵器啊啥啊，是吧？然后曾国藩就把他搞定了嘛，是吧？这也导致他清朝的灭亡嘛，是吧？后期是不是？因为他积重难返，后期是吧？基本上汉人这种是吧？这种相当于地方的武装嘛，是不是？慢慢的，其实后来的这种军阀嘛啥的，其实都是这样形成的，是吧？但是是吧？就这个道理嘛，是吧？为什么他会八国联军是吧？这么远搞过来，其实八国联军有多少人啊？真的是不是？你清政府他也有洋枪洋炮，也有枪啊，是不是？但是这为什么搞不赢啊？其实也就这个道理啊，是吧？你中央集权集得太那个是吧？当时是吧？然后各地的这种是吧？各地的这种是吧？他没有人来勤王啊，懂我意思吧？对呀，但是在日本他反倒他不同，他就是因为他这种他有武士阶级嘛，对呀，他没有这种大一统的这种中央集权啊，是吧？他每个这种相当于是他也是跟他地理各方面形成的，是吧？怎么说呢？他每一块都是一个堡垒一样的，对呀。他武士阶是吧？这些武士阶级啥的，是吧？他就相当于怎么说呢？就是你工具越分散，其实这个私有财产也会越保护的越重，好吧？哎，怎么一讲这个就讲太长了，对，讲太长了，对，还没引出重点。但是还是讲一下好吧，对呀，对呀，反正等一下讲完这个就不讲了。然后日本它为什么是吧？它没有被殖民，是不是？它就是这个道理啊，是吧？就是它没有这么中央集权，然后每一个相当于就是怎么说呢？就是每一个是吧？它的这种土地嘛，是吧？就是它的地，它不退呀，对呀。然后就搞不进来是吧？就这个道理啊，对呀，反正就是挺简单的，我觉得，对呀。再打个比方好吧，就是你像谁会来是吧？像美国，相当于是美国是这个工具是吧？就是分配的最分散的是吧？你像谁会打算来这个侵略美国是吧？他不说一个州拿不下，是吧？真的一个镇都拿不下，对，因为他这个是吧？一是有枪，是吧？二是他这个私有财产啊，对啊，这块地就是我的，我没人会走啊，对呀，是吧？而且其他地方都会来呀，是吧？你破坏我的私有制，是不是？对呀，那都会过来呀，是不是？是吧？日本其实它也是这个原因啊，没有陷入这个殖民啊，是吧？但是清朝是吧，他就陷入了殖民啊，对，真的就是现在没人来，他这个工具太分散，然后就是工具太集中是吧？然后最终会导致这个社会分崩离析啊，是吧？离心离德吧，是吧？然后我的观点，对，讲一大堆还没搞出我的观点来，好吧？就是我的观点就是这种怎么说呢？就是它有这种形式存在，好吧？然后就会怎么说呢？就是只有这种工具怎么说呢？就是工具越垄断程度越高的国家，它会被这个垄断程度低的国家轻易的推翻，而且它没有竞争力。然后这个怎么说呢？就是美国能同化朝鲜，好吧？朝鲜同化不了美国，对呀。但是每个政权嘛，是吧？政府嘛，所以说它也有个悖论在里面，对呀，有个悖论在里面，它就会是吧？我是不是要提高我的这个工具的普及度啊，然后来达到我的这个就是政权的更稳固啊，是吧？然后对外是吧？抵抗力更强啊，是吧？这个，然后或者是它的这个扩张啊，是吧？就是民心更向这一点啊，是不是？但是往往来说，是吧？
他不到这个朝代的后期啊，他往往不会那样做，但是往往到朝代后期，他又会那样迫不得已的去做。往往是这种改革派推进的，对呀。然后这种保守派他反倒他就怎么说呢？因为保守派一般都是快死快挂的人啊，是吧？他只看眼前啊，是不是？但是这种统治阶级里面的改革派，他就想，是吧？你把是吧？怎么说呢？就是是吧？你把你的命是没了，是吧？你把你的这个是吧？差不多 OK 了，是吧？然后我们以后当政的时候，我们怎么办啊？是不是？我们这个摊子越来越烂，是不是？他就想改革嘛，是不是？所以说，每个朝代是吧，或者怎么都是这样来的吧，是吧？有时候是改革派是吧？他怎么说呢？有时候是改革派他上来了嘛，是不是？然后推动了社会往前的发展嘛，然后工具其实会更普及了一点，是吧？像这种像日本啊，日本它当时应该也是这个吧，是吧？然后这个改革派嘛，是吧？改革派推翻了这个怎么说呢？应该就这样吧。然后建立了新式军队，然后其实它相当于这个反正就是那么回事，好吧。然后像日本是吧？他就又对外扩张了嘛，是不是？是吧？他相当于这个武士阶级是吧？然后转换成这种。对啊，然后他这种，反正他就这个意思吧，我就这个意思好吧，他这个工具他没这么垄断，对啊，没这么垄断，好吧，然后他能发展起来嘛，是吧？扩张嘛，对啊，所以说工具也是在这方面，也是在这样的情况下普及的，好吧？对呀，还是要回到那个就是趋利避害嘛，都是趋利避害，对呀。都是每个阶级在为自己的这种是吧？每个参与者在为自己的这个利益最大化，然后再推动了这个工具的这种普及吧，对，最终会普及，对，是吧？最终会普及，因为这个工具往前发展了嘛，真的每个时代都是因为这个工具带来的这种好吧，反正今天就讲在这，好吧，然后这个。工具的普及的不可逆性，好吧？工具的普及的它是可逆的，好吧？普及它是可逆的，但是归根结底它是不可逆的。怎么说呢？好吧，就再讲一下，就是我觉得这个在美国，好吧，在美国它是会虚拟货币，它是会最早普及的。为什么？就是因为它这个怎么说呢？就是在优劣势阶级嘛，在这个工具上的差异是比较小的，对呀，是吧？劣势阶级也有枪是吧？屌丝也有枪是吧？然后政府也有枪，对呀，就这个道理，是不是？然后思想也还没这么好控制，是吧？是不是？所以说这个在美国它这个是不可逆的。是我不敢想象是吧？哪天政府他下令在美国这个虚拟货币禁止，那这屌丝直接是吧？你什么都 OK 对，但是你把我的钱，把我的财富，我认为它是财富，你直接剥夺了，那肯定真的对啊。所以说这个代价是承受不起的，对啊，是承受不起的。所以说，而且是。怎么说呢？也是因为有枪啊，归根结底是有枪，好吧。然后再回到我第二个观点，好吧。美国它不会因为失去这个美元，它而失去了这个国家的向心力，是吧？然后国家的这种对外的这种竞争力，它没有，它反倒它会加强。对呀，真的会加强。对呀，就是。全世界的人才他来美国，他是为什么？是不是？然后怎么说呢？就是马云好吧，或者是俄罗斯那些富豪是吧？如果让他选的话，
如果美国现在还有这个虚拟货币了，是不是？是吧？对呀，你说他们会往哪走？是不是？他们会往哪走？那种高科技人才他们会往哪走？对呀，是不是？也许现在马云这些啥的，是吧？他因为他是，或者我不说马云好吧，不说中国，对呀，就说俄罗斯那些富豪是吧？他现在还不敢往美国走，是因为什么？因为有美元，对呀，他美元都没了，是不是？那些什么人才、高科技，然后那些俄罗斯富豪他们会往哪走？他肯定会往美国走，对呀，因为你保护私有是吧？然后是不是？然后你这个又有枪是吧？然后还有这个虚拟货币是吧？你更控制不了、制裁不了他了，是不是？所以说他竞争力反倒他会越强啊，对呀，他会倒逼其他国家是吧？那个好吧，其他国家推进这个工具的普及，对呀，这是一种观点好吧？然后所以说话说回来是吧？你说萨尔瓦多是不是？你如果萨尔瓦多是吧？萨尔瓦多他是吧？他现在想搞这个比特币是吧？好像他搞比特币旅游的人还是挺多的是吧？如果我在想是吧？如果他把这个枪也引进去是吧？然后再把这个虚拟货币也引进去，然后如果他能保持这个怎么说呢？就是这个主权独立的话，是吧？然后再引入这种虚拟货币，它也许会成为下个瑞士啊，是不是？也不一定啊。对呀，这种有钱人搞不好也会往那走，也不一定啊。对呀，首先他要保护私有制啊，最主要是要先有枪嘛，是吧？然后能保护私有制嘛，是不是？然后这个互联网嘛，是吧？然后再把虚拟货币引进去，是吧？也不知道那个萨瓦多的总统，但是暂时来说，是吧？美国都还没把这个虚拟货币搞进去，你就搞虚拟货币，是吧？如果影响力还挺大的，那美国肯定也会制裁吧？对呀，反正具体看吧，好吧，我只是一种这种比较天马行空的想法，好吧，就聊到这，希望视频能保存啊，保存不了我也不录了。